村上春树在写这本书的中文版序的时候说道，这部作品中我想写一个少年的故事，之所以是少年，是因为少年还是可变的存在，他们的灵魂还未固定于一个方向，他们身上类似价值观和生活方式那样的因素尚未牢固确立，然而他们的身体却正在趋向成熟，他们的精神在无边的荒野中摸索自由。我想把如此摇摆蜕变的灵魂细致入微地描绘在小说之中，藉此展现一个人的精神究竟将在怎样的故事性中聚敛成型，有怎样的波涛将其冲往怎样的地带。大家好，我是梦鱼，今天为大家带来的便是村上春树写下的少年，海边的卡夫卡。书中的主人公其实并不止一个，村上春树采取平行时空的方式描述了2个主人公的生活，他们年龄相差极大，日常生活中也从未有过任何交集，但他们都要去往四国这个目的地。俩人虽然都不明白自己为什么要去这个地方，但他们像是追求着命运的指引一般，就这样稀里糊涂的一步又一步的向前，凭空摸索着自己到底要走向何方。田村卡夫卡是个刚满15岁的少年，出生在一个不是很普通的家庭里。在外人看来，他的父亲田村浩二是个雕塑家，但在卡夫卡看来，他的父亲就只是个每天都在诅咒自己孩子的疯子，而他的母亲早已消失在他的世界里。毕竟母亲在他4岁那年就带着他的姐姐不带任何留恋地离开了他，最后连一句话都没有留给他。世人皆知俄狄浦斯王幼时受到诅咒，以至于他在长大后犯下了弑父奸母的罪过。可没人知道，卡夫卡自幼也被他的父亲诅咒，预言卡夫卡将会像俄狄浦斯王一样杀死自己的父亲，并同自己的母亲交合。卡夫卡比俄狄浦斯王更惨的是，他的父亲还预言卡夫卡除了会和自己的母亲交合以外，还会和比他大6岁没有血缘关系的姐姐交合。杀父奸母奸姐的预言，卡夫卡从小听到大。他的父亲似乎想要卡夫卡深刻地记住这个预言的真实性，每天都在卡夫卡的耳边说上一遍，恨不得把预言里的每个字都用凿子凿进他的脑袋里。对于卡夫卡来说，母亲为什么抛弃自己的疑问，随着时间的推移，在自己心中越滚越大。他曾怀疑过自己是否根本不配拥有母亲对自己的爱。有时母亲毫无预兆的失踪，像个石头一样压着自己，长年累月地打扰着他的心神。而父亲为什么那般诅咒自己的疑问，也在他成长的过程中埋下了种子，让他时时刻刻都想要逃离东京。也许15岁的卡夫卡是为了逃避那个可怕的诅咒离开了东京，也或许他是为了找寻他的母亲离开了东京。总之，这个自称为世界上最顽强的15岁少年只身出走了，并且设置了自己的目的地四国。他坐上了一辆东京开往四国的长途大巴车，他在这里遇见了一位名叫樱花的姑娘。樱花是一个美容师，和卡夫卡的姐姐一样，比他大6岁。卡夫卡心中想过，樱花就是自己的姐姐，但他没有证据去证明自己的猜想。和樱花道别后，卡夫卡去到了一家酒店，收拾好行李后便出门，走进了一家位于高松市郊的甲村纪念图书馆。他在这里认识了图书馆的馆长佐伯，以及图书馆的管理员大岛。大岛是个特殊的女孩，她患有同一性障碍，虽是女儿身，意识却是男性。对卡夫卡而言，大岛像是自己的哥哥，也像是自己的姐姐，更像是自己的老师和朋友。刚到四国的这段日子里，卡夫卡每天都过着相似的生活，白天在图书馆看书，夜晚回到酒店睡觉。在图书馆读书的时候，大岛经常会陪在他身边，和他聊天。自然而然的，大岛便知道了卡夫卡身上的故事。卡夫卡的生活就这样平淡地过了一阵儿。可是还没过多久，卡夫卡的生活就出现了一个极大的转折。一天晚上，
卡夫卡在神社旁的灌木丛中从昏迷中醒来，可他一睁眼就发现自己的衣服上沾染着来历不明的血迹。他拼命想弄明白自己到底做了什么，却发现自己的意识里完全没有任何记忆。惊慌不已的他只好向在大巴上认识的樱花寻求帮助，并在樱花的家里换了衣服，住了一个晚上。第二天，他就去往图书馆找到了大岛。大岛知道卡夫卡的难处后，便让卡夫卡在图书馆内住下当帮工。卡夫卡刚安顿好，大岛就拿出了一张登载卡夫卡父亲遭害新闻的报纸。看到这个消息的卡夫卡突然心乱如麻，难道自己真的会像父亲所预言的那般杀死了自己的父亲吗？卡夫卡父亲去世的事情已经发生了，卡夫卡并不知道自己是否杀死了父亲，但他并不想面对警察，所以他并不打算离开图书馆。他依旧像之前那样在图书馆里看书，不同的是，他在图书馆里有了自己的房间，而这个房间曾经是佐伯当年恋人住过的地方。佐伯是个50岁的优雅女人，她的唇角无时不洋溢出影子般的淡淡笑意。卡夫卡第一次见到她，便心想，此人若是自己的母亲该有多好。在往后的日子里，卡夫卡更是越发的把佐伯想象成自己的母亲。卡夫卡所住的房间里，墙上挂着一幅油画，画上是一个坐在椅子上的少年，画中的少年目视着远方的天空，而他注视的天空一角漂浮着几片轮廓清晰的云，最大的一片形状像是个蹲着的斯芬克斯。卡夫卡总会被这幅画所吸引，他总想研究一下油画背后的秘密。而每当卡夫卡抬头看向油画的时候，房间里都有一个15岁的佐伯来到卡夫卡的身边，与他交流。久而久之，卡夫卡的心里便爱上了佐伯。在卡夫卡的心里，15岁的佐伯仿佛那种幸福的邂逅所酿出的精灵，永远不会受伤害的天真纯洁的情思，如春天的袍子漂浮在他的周围。所以当50岁的佐伯在睡梦中来到卡夫卡所住的房间，宽衣解带上床时，卡夫卡忍不住的和50岁的佐伯发生了关系。卡夫卡曾思考过自己喜欢的是15岁的佐伯还是50岁的佐伯，后来他便明白了自己的心思。他的热爱不关乎年龄，对他而言，佐伯的容貌和身姿每天都是特别的、宝贵的。第二天早上醒来，卡夫卡和佐伯讨论着他是他母亲的遐想，并向他索求着满足自己的性欲望。佐伯没有正面回答卡夫卡的遐想，只是问他，即使我在你的遐说中是你的母亲，你也要和我睡吗？卡夫卡的答案是肯定的。不久后，卡夫卡便和佐伯一同熄掉了房间的灯，拉合了窗帘，一言不发地在床上抱在了一起，做着与昨晚同样做着的事。卡夫卡一边享受着欲望带给自己的快乐，一边又唾弃着自己还是履行了父亲的预言。在他与佐伯发生关系后，警方就依靠着线索找到了图书馆。卡夫卡为了躲避警方对自己的追查，在大岛的引导下去到了一个森林小屋，而他在这里做了一个春梦，严谨地说，是一场与樱花强行发生关系的梦。这个梦无比的清晰，以至于卡夫卡醒来后也清楚地记得樱花说的那句，你是在强暴我。在这之后，卡夫卡陷入了沉思。现在的他好像正在行使着父亲预言里的一切，他杀死了父亲，奸污了母亲，又进入到姐姐樱花的体内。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卡夫卡似乎在他父亲死后便想不管不顾地把预言上的事情全部都做了，似乎为了解脱，又似乎为了蜕变成一个完完全全的自己。卡夫卡接着深邃的森林中走去，他觉得自己彻底成了空壳，成了一个空幻的人。他想佐伯，想樱花，想大岛，但他现实中离他们有几光年之遥远。他像是被孤单单地置身在了幽暗的迷宫之中。卡夫卡就这样走到了森林深处，
他遇到了大岛曾与他经过的太平洋战争末期失踪的2个日本兵，并在他们的引领下到了一个时间停止的小镇。这个小镇里还住着15岁的佐伯。佐伯似乎为了解答他的困惑而出现，可佐伯却什么都没有告诉他，只是用自己的消失劝告着卡夫卡回到他原来的世界，并在消失之前让卡夫卡永远地记住自己。佐伯的生魂离开了，卡夫卡感到一阵胸痛，他形容自己的痛像是冰冷的刀尖剜着他的心，痛得很是剧烈。但这种痛也让卡夫卡彻底回到了现实，他终于选择回到东京，面对警察，面对学业。他的内心像是对他的决定做出夸赞，说着，你做了最为正确的事情，其他任何人都不可能做得你这么好，毕竟你是现实世界上最顽强的15岁的少年。最后，卡夫卡问出了他一直都在探寻的事情，可是我还没弄明白活着的意义。他的身边有个声音回答着他，看画，听风的声音，最好先睡一觉。中田是一个失去记忆的弱智老人，他曾在2战期间经历了一件很玄幻的事情，而在此之前，中田还是一个正常人。那个时候，一名女教师因思念战场上的丈夫，梦中与丈夫发生了关系，因而引起自己的经血暴增。第2天，她带着学生上山活动时，那时候还是个学生的中田捡到了她带血的卫生巾，遭到了她的殴打。接着，山上突然出现了一道奇异的光，学生在一瞬间全部昏迷。醒来后，所有学生都毫无异样，只有中田失去了记忆，还成了一个连字都不认识的弱智人。但他也因此获得了一个奇异的功能，和猫说话。事情过去了几十年后，中田老人住在东京中野区，靠政府补助为生。一天，他在猫的引导下去到了一个自称琼尼沃克的家里。这个人对他说道，自己要收集猫的灵魂，做一只宇宙般大的笛子，并当着中田的面杀死了3只小猫，惨不忍睹地吃掉了这3只小猫的心脏。为了救下小猫，中田拿出刀杀死了琼尼沃克。在这之后，他向警方自首，并告诉警方空中将会掉下大量小鱼。巡逻警察听着中田荒谬的话，并没有把中田当回事儿。没曾想，他刚出门就遇到了天空下雨的场景，并且得知同小区的雕塑家田村浩二被杀的案件。当这个警察意识到自己犯了错误，想要返回去抓捕中田的时候，中田已经离开了。而中田去的地方和卡夫卡相同，也是4国。中田虽然不知道自己要去哪儿，但他不知为何走了上步就能知道下步。在路途中，中田遇到了卡车司机星野，并在星野的帮助下到达了4国。之后，中田就去了甲村图书馆，遇到了佐伯。佐伯像是一直在等候着中田的出现，如同看见了自己的宿命一般。佐伯把自己身上发生的一切事情都告诉了中田，并将记录自己人生的3本原稿都给了中田，请他烧毁。中田依照佐伯的意思烧毁了材料，佐伯便在烧毁材料的过程中死去了，而中田也在佐伯死后静静地在睡梦中离开了。卡夫卡和中田在书中其实没有见过1次面，俩人在中田杀死卡夫卡父亲前都有着各自独立的故事，直到这件事情发生，卡夫卡和中田之间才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而卡夫卡和中田之间的关系其实有点像行刑者与被处刑者的关系。佐伯和琼尼沃克是被处刑者，而中田就扮演着行刑者的角色，但最后中田也死了，也就相当于行刑者的任务完成。他帮助卡夫卡解决了预言问题后离开了世界，并把这个世界归还给卡夫卡这个15岁的少年，让他去追寻美好的一生。就像村上春树说的那样，田村卡夫卡君以独立无援的状态离开家门，投入到波涛汹涌的成人世界之中。那里有企图伤害他的力量，那种力量有的时候就在现实之中，
有的时候则来自现实之外。而与此同时，又有许多人愿意拯救或结果上拯救了他的灵魂，他被冲往世界的尽头，又以自身力量返回。返回之际，他已不再是他，他已经进入下一阶段。于是我们领教了世界是何等凶顽，同时又得知世界也可以变得温存和美好。